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T 先生的菜地和蘑菇房。在我前面的节目，我曾经提到，我可以免费为蘑菇种植爱好者提供蘑菇菌种，有不少的朋友向我索取了菌种，有些已经成功种出了蘑菇，我由衷的为他们感到高兴。制作蘑菇菌种并不难，成本也不高，但是我却花很多时间要回答朋友们各式各样关于菌种的问题。今天，我就想用一个短视频来集中回答这些常见的关于菌种的问题。如果你是有菌种的需要，希望你看到最后；如果你没有需要，也期望这样的视频对你了解蘑菇菌种是有些帮助。我今天想谈这么几个题目：第一，什么是蘑菇菌种？第二，我寄给你的菌种是如何预备的？第三，你收到菌种之后应该如何操作？第四，灵魂拷问的问题：你真的需要我的菌种吗？或许你不一定需要。第五，我有哪些菌种可以提供推荐？第六，如何联系我？那下面我们就来看第一个问题。在我面前有些瓶瓶罐罐，里面装的是培养料，有玉米的，有小米，也有麦粒，就是小麦。当我们把蘑菇菌组织，可以说一团小蘑菇投在这些培养料里面，它就可以开始生长，产生更多的菌丝了。你看，这是刚刚开始生长，这个时间长一点，它就产生一个菌丝团。时间更久了之后呢，它会把整个瓶子都长满，就像这样子的。所以，简单的定义什么是蘑菇菌种呢？就是长满了菌丝的蘑菇培养料。像这个当中的恶活伊犁麦粒，恶活伊犁小麦，把拿出去，接种到新的一个瓶子，都是可以再产生新的一瓶菌丝，所以这一粒麦粒就是菌种了。那我们从市面上买的菌种呢，除了这种固体的麦粒或者是群子培养基以外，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像我在这里买的大球盖菇一样，是一个液体的菌种。那这个液体这里面是装的，培养基和菌组织，也称为 culture。By the way，蘑菇菌种，它的英文不是 seed，而是 culture，所以它是地地道道的，就是一个培养物。这里面可以是菌丝，也可以是孢子。就正如我在这个视频当中给大家介绍的，在蘑菇的后期，它会散发很多孢子，这就是所谓的孢子印。当我们把这些孢子收集起来，悬浮在培养液里面，也可以制作成比较纯的这个菌种。那更多的菌种呢，就是这种培养长满了菌丝的培养料。至少我给大家提供的就是这一种培养料，或者是就是麦粒。先把这个消消毒，那先把手一消。
第四个问题，你真的需要我的菌种吗？这是一个灵魂拷问的问题。当你听完我如下的讲述之后，你或许就不再需要我给你提供菌种了。有朋友通过邮件联系到我，索要菌种。当我做好菌种之后，我回信问他，菌种已经预备好了，但你预备好接收我的菌种，并进行随后的操作吗？否则的话，就是浪费时间，浪费我的时间，也浪费你的时间，然后就没有下文了。从前面几分钟的视频，也就是在第三个问题的视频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收到菌种之后，你要有灭菌过的培养基和镊子等器具，那就意味着你要有灭菌的设备和相关技术，还有就是你要有进行无菌操作的条件和技术，否则的话，我给你的菌种会被浪费掉，更谈不上种出蘑菇了。所以，如果你在无菌操作设备、环境和技术方面没有预备好之前，你就不用急着向我索要菌种了。如果你在这一方面已经预备好，可以进行常规的无菌操作，那么对于那些常见的当地市场上有卖的蘑菇品种，你也许就不需要我提供菌种了，因为你既然有这些设备和技术，你尽管可以从超市买来这些蘑菇，取些蘑菇组织，自己分离蘑菇菌。我本人就从买来的蘑菇，先后分离了灰色平菇 （Gray Oyster）、猴头菇 （Linesman）、香菇 （Shiitake）、杏鲍菇 （King Trumpet），还有无萼 （Maitake） 等等。欢迎大家观看我前面的蘑菇视频，也了解这些必要的设备和我是怎样做的。所以总结一下，你在设备和技术上没有预备好之前，你最好不要急着向我索要菌种。当你自己会做这些之后呢，或许你也就不需要我的菌种了。那我是在忽悠你吗？既说是免费提供菌种，却又说这样那样的情况下，你不用向我索要菌种了，不是？不是我在忽悠你朋友，只是希望朋友们对自己所要的有个清楚的认知，并鼓励朋友们自己动手。下面来谈第五个问题，我有哪些菌种可以提供或推荐，或者说在什么情况下你可以向我索要菌种？答案就是你在当地市场上买不着，而我又有的蘑菇品种。比如我自己就从网上先后购买了蓝色平菇 （Blue Oyster）、粉色平菇 （Pink Oyster）、大球盖菇 （Wine Cap） 等。这其中蓝色平菇和粉色平菇，后来我发现市场上其实是有卖的，不用从网上买的。只有大球盖菇，我到现在都没有发现有蘑菇卖。所以如果是这种情况，你可以向我索要，没毛病。这也包括我以后如果开发了什么新的蘑菇品种，是你当地所没有的，你也可以向我索取。比如我朋友赠送给我的这一款侧萼型野生平菇，等我人工栽培成功了，也可以向大家提供菌种。还有一种可能就是你当地有蘑菇卖，但是品种不好，你更喜欢我的品种。比如一位朋友就特别看中了我的猴头菇，因为我的猴头菇很皮实，很容易种，品相也很好，那我很高兴提供给他。现在来谈最后一个问题，如何联系我？过去有不少朋友试着在评论区留下联系方式，结果莫名其妙的不见了。其实油管不鼓励大家在评论区互留联系方式，下面就来告诉大家怎么找到我的邮件地址。假如你正在观看我的 YouTube 的话，某一个 Any YouTube，在这个标题的下方，有一个 logo，T 先生的菜地和蘑菇坊。如果你点击这个，就会带你到我这个频道的主页。那假如你没有正在观看我的某一个视频，那你可以怎么做呢？你可以在这个浏览器的这个网址这里，把我的打上去。at
FARMERT underscore T farmer T，这也会带你来到这个我频道的主页。当你到了来到我频道主页之后，你需要在这个在这里，欢迎来到 T 先生菜店和蘑菇房。这是关于这个频道的介绍。YouTube 曾经有个 About 配置是在这里的，他现在把 About 配置去掉，关于频道的介绍掉了，把介绍栏放在这里，所以你点这里，就带你到这个以前那个 About page。那在这下面，那在这里面就是我这个频道的介绍。假如你有兴趣，也可以看看啊，我种蘑菇的这个时间顺序。其实我种蘑菇时间也不长。那在这里你会看 Sign in to see email address，所以说为了看这个。看我的邮件地址，你必须要有一个 Google account、Gmail 或者是 YouTube account 都是可以的。那我们现在再来看，我们来用另外一个例子。那这个我是 sign in 了的，所以呢，在这里面你再打 farmer T 的话，因为你已经 sign in 了。你再来点这个，看这个地方就有 view email address，你把它一点，然后它有一个验证码，也不叫验证码，就是确保你不是，你不是 Robert，所以你把这一 check，验证，然后在下面点提交，你就能看到我的邮件地址了。那这个操作大家必须要在电脑上做。在 iPhone 手机上面、iPad 上面都不可以，所以大家记得啊，要在电脑上来做这一套。当你知道我的邮件地址之后，我希望朋友们只是用我的 email 向我索取菌种。对于蘑菇种植的问题，我还是希望大家在留言区来问。这样做首先是对我视频的支持，其次。这一问一答也是对其他蘑菇种植爱好者提供一些帮助。第三，评论区的问题我会及时回复，我电子邮件却不是每天都会看的。另外说明一下，我提供菌种仅限美国本土，因为跨国邮寄涉及到生物材料跨国检疫的问题。好了，最后祝大家都早日实现蘑菇自由。谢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